有一个空姐好朋友，是她老公是外国人，嗯，但所以外国人其实是不 care 不信这种禁忌的。可是有一天她老婆在飞就是在工作的时候，她晚上那天晚上她做梦，她就梦到呢，她就是在飞机上面那种情景，就是她老婆在工作，她就去叫她老婆的时候，突然间那个飞机整个爆炸。他一醒了，他惊吓醒了，他就想说，哎，这梦很真，很可怕。他赶快打电话给他老婆，问他老婆，他老婆刚好飞欧洲嘛，哎，还好他老婆没事。他想说，就可能是做噩梦而已。可是他觉得那个梦其实太真，好像很真实。所以等他老婆回来的时候，他就跟他老婆说，你最近可以不要再飞了吗？因为他觉得那个梦感觉上是有在警告的意味，对对。然后他老婆说，哎，你不是都不信这种就是禁忌啊什么，你怎么会叫我就不要飞？他说他觉得不太对劲这样子。那因为他隔天其实就是要飞香港一个班机嘛，然后他老公觉得说你还是不要去，可是他还是坚持要去，因为请假其实又要去找，很麻烦，然后要被扣钱什么的，然后他就说不管了，他还是要飞嘛，反正只是做一个梦而已。结果当天晚上他老公又做了一个梦到我这朋友空姐的，就是她的妈妈，过世的妈妈回来抓着她的手跟她讲说，千万不要让你老婆飞，尤其是明天。哦，鸡皮疙瘩。结果呢，她一醒来，其实她想说，我怎么又做这个梦？可是呢，看她的手是有五个手指印在她手上。然后他就想说，这次是真的了吧？他就马上把他老婆叫起来，说：“我跟你讲，就是不能去。”他老婆也信了，因为他看他手上有这个淤青在。后来他就请假，结果呢，就在那天那个他要飞的班机是要飞到香港嘛，到澎湖的时候就在天在上空瓦解，就是哇那个那一年有没有澎湖的那个飞机的那个空难，就是那个他躲过的那个空难。他看到新闻，整个吓死了。因为一般人都常常会说，哎，周身五零下啊，对啊，因为他先去通知他，他知道他有这个劫难了，所以是他妈，就是他的妈妈救了他。所以母爱真的很伟大哎。对呀，他还回来告诉他先生。